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啊？老师，我有咳嗽。哦，我又看到那个张姐，穿着那个官服啊，在小船上，哎，好像下来，这么说来，好像频繁的呃，在这边出现的话，有可能就好像下来了啊，就在那个在小船上啊，那个小船边上啊，小船边上啊。小船边上啊，他也就一直关注着地球上的事情呢，包括那个同唐僧一样啊，都也关注着地球上的事，还包括什么研究宪法什么之类的啊，他知道后面有大事要做啊，知道有大事要做啊，所以他就说下来帮忙了啊。下来帮忙了啊，下来帮忙了啊，你说那个穿的衣服太单薄了啊，穿的衣服太单薄了。那个就是我说那个他像穿的那官服上面好像一个二维码的那个就薄薄的，哎，你说实际上那这两天有时热有时冷了啊。实际上这2天有时热有时冷。哎，对对，是有时热有时冷的啊，你说这两天那个天气变化，也剧烈啊，这2天天气变化也比较剧烈。嗯，他的目标就是要把那个，要把他那个改造成他想象的那样的社会啊，所以他的灵魂一直一直在活动的啊，一直在活动的。所以之前嘛，下面动静没那么大的时候，他在天庭，现在知道下面开始活动了，他又下来了啊。穿的那个服饰还是那个啊，还是那个那官服啊啊，是这样啊，就告诉我们他在人间活动了，在地面活动，应该不叫人间，是在地面活动了啊。地面活动，哎，好的，好的，好的。是这么一个状况啊，谢谢老师。好。